阿底谷嘅生言道太冒險。天時當好，阿底谷老阿婆坐定太遊輪，來到日本生言道。阿底歡喜到跳起來，太上喊生言道，愛豆來嚟，徒由阿平姐姐帶定愛豆來到公社市場。市場地背要當到檔次嘅水果同海鮮。阿底谷冇見嘅，白到太麻利。阿平姐姐拿出一罐紅紅嘅泡生奶油，阿底谷試食一滴滴，辣到面紅吱喳，太切架燒到腸嘅熱掉，天時熱火火地。阿底谷老阿婆一剎那一記切鹽圓餅，鹹鹹甜甜嘅米絲，食到三麻都會吞落去。火爐當高嘅生椰苗吱吱滾，香噴噴嘅。阿底谷細心細意同肉變面，下婆啲順香港阿底谷，肉酥味，夾夾實，再配下去就出火辣嚟。